各位钓友啊，我是三木垂钓。我在那个天津钓具展会上遇到一位专门配置那个药酒作为窝料的这么一位神奇人物。他姓孙叫孙先生。可以说是我们国内药酒做窝料这方面的专家，也是先行者。现在我们对他进行一些那个采访这位就是孙先生我想问一下孙先生，就是说那个药酒它为什么能够诱鱼呢？诱鱼原理是什么？您跟大家那个介绍一下好吗？因为药酒它是粮食所做，酒是粮食精。对，所以说中药酒对于饵料的味型不用那个有太多的挑剔，因为你所有的饵料都是粮食所做。对，它能把所有的谷物香型全部提炼出来所以说中药酒在多年垂钓当中效果非常明显。中药酒这一块为啥说酒的比重轻于水，所以说它散发性特别好。散发性特别好。对，也就是说穿透力特别强。对。目前是小药的市场非常的多每个厂家都有小药，所以为什么说流行这么多年的中药反过头来大家又被大家认可，就是它是纯天然的。对，鱼对这个中药酒特别感兴趣。我昨天听你说中药诱鱼的一个原理是那个一些什么来着？中草药植物掉在水里头这个鱼吃了怎么？实际中草药就是大自然生长出来的由于那个可能是这个话题可能要是从更远处一些谈起什么草。这种草那种草都属于中药都属于中药。是经过风吹雨晒，可能到秋季的时候，你可能干钓的时候，可能风刮到水里对，鱼也会稀释掉。所以说，中药这个东西本身它就是你喜欢吃的东西，所以说你在酒泡之场，你更喜欢所以说，中药酒在多年垂钓当中效果非常明显。也非常的给所有的钓友带来了不少的渔获。今天呢，我们可能是在春展的时候带来一部分全部卖光。全部卖光了。对。